明慧。只要两颗心不曾离开，总有一天会相遇。我不知道将来会怎么样，我只知道现在这一刻，我想要共度余生的人是你。相信我，一定会健健康康的回来。我要亲手帮你戴上婚戒，和你一起陪着他长大，一起慢慢变老。What a precious one, I'll wait for you.